各位同学，你们好。我们今天要开始讲三民版第二册第九课的课文。那我们先来看课文的标题，然后来进行课文内容的猜测。OK，The sky's the limit for vertical farming。OK，这里出现了一个关键词，vertical farming，这个叫垂直农业。OK，那前面这个句子是什么意思呢？The sky's the limit，天空就是极限。各位，你们觉得天空是有极限的吗？天空是无限延伸的，所以它基本上不会受到任何阻碍。所以当别人跟你说 "the sky's the limit"，这代表的是无限可能。所以整个标题表达的是垂直农业的无限可能。OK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下面的三个 hashtags。OK，第一个 persuasive writing，这是一个论说文。OK，第二个 vision of agriculture，农业的视野。那第三个 grow more fields in less space。OK，那这边很有趣哦，因为标题已经跟我们讲，今天的主题就是在讲垂直农业。那垂直农业是一种新的农业视野，OK，那它是在有限的空间里面耕种出更多的食物来，OK，所以这个是我们从三个 hashtag 和标题可以做出来的猜测。那因为它是个论说文，所以可能因为它是一种新的农业方式嘛，所以我们可以猜测。或许文章中就是要说服读者哦，相信垂直农业会是未来的一种新的趋势。那如果没有问题，在我们进入到课文之前，我们要来看这一课的阅读策略。那因为刚刚hashtag 里面有一个是论说文嘛，那可见我们这一课其实重点就是在讲论说文。那我们可以来了解一下这一课要教大家的阅读策略，其实就是如何检视文章的可信度。各位，你在写论说文时，有时候你要说服读者哦，你所要表达的概念，所以呢，你要在文章中加入一些细节哦，来提升整篇文章的可信度嘛。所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部分。In a persuasive writing passage, the author offers supporting details to increase credibility and further persuade readers. OK，他说在论说文里面呢，作者会提供一些支持细节来增加来 credibility，同学可以写起来可信度，and further persuade readers，并更进一步的说服读者。那请问这些支持细节可以是什么呢？文章中这边的论述提出了四点，请你把这四点画起来。第一个，relevant statistics，OK，这个请你帮我写上一，数据资料。再来，real life examples，这个叫真实案例。那第三个，proven facts，OK，这个叫做已知不变的事实了哦，请你写上三。第四个，opinions from experts，经由专家所见证的一些个人意见，OK，个人想法，专家的个人想法，请你想四。好，那我就实际的举个例子来带大家了解。各位，论说文的架构会是怎样子的结构呢？老师这边写了几个字，OK。比方说，好了，各位同学，你支持穿制服来学校吗？OK，你可能有你的想法。我相信班上的同学，有部分同学他是觉得，我要穿我自己的衣服来学校啊。那有些同学他可能认为，哎，我觉得穿制服来学校不错。那无论你支持哪一个论点，你都要表达你的理由，并提出有效的证据。OK，所以各位，如果今天别人说，哎，你的论点很合理，哎，你的论点非常站得住脚，基本上一个完整的论点必须涵盖三个东西。第一个我们叫立场，什么叫立场？刚刚的题目，你支持穿制服来学校吗？支持或不支持，同意或不同意，agree or disagree，all right。所以你的立场要清楚的表明，哦，我支持穿制服来学校，哦，哎，我支持穿便服来学校。OK，所以立场表明，好，你表明你的立场后，OK，没有对错，但你要说明你的理由，为什么你觉得穿制服啊，例如老师今天说好了，我觉得穿制服来学校比较好。那为什么我觉得穿制服来学校比较好？我提出三个理由。OK，那第一，我认为可以降低犯罪率。然后第二，方便学校管理。第三，节省学生时间。那其实大部分同学呢，在做这样论点的陈述的时候呢，其实他们都会提出他们的理由。可是为什么有时候缺乏可信度？
因为有时候你的理由，你没有证据佐证，会显得可信度非常低，而且有时候你的论点没有证据佐证，会变得非常的好笑。好，那我们就实际来带大家操作一下。例如我刚刚说，第一，可以降低犯罪率。为什么可以降低犯罪率呢？好，老师这边呢就提出可信的证据。例如第一点啊，因为根据某某调查得知，穿制服来学校可以降低 5% 的校园犯罪。 OK， 诶，我提出了一些数据，有没有看到 5%？ 所以老师第一个提出来的一些提高可信度的支持细节，我就是用的是 statistics， OK， 这个叫数据资料。那第二个，老师刚刚提到的理由是方便学校管理，那我提出的证据是教育部根据过去办学经验，认为穿制服能更有效掌握学生的动向。 OK， 这个可能是教育部办学多年过去的个人经验，他们认为穿制服来学校是好的嘛，所以这边采用的是 real life examples， 有没有看到 real life examples？ 然后第三点，我刚刚提到，因为可以节省学生时间，毕业的张同学认为早上对于对于穿着不用花太多心思，因为其实如果每天都穿便服，那你为了要展示出自己的独特的一面，你每天可能要多花10到20分钟的时间去想一下我要如何做穿搭，这个太浪费时间了。所以诶，过去的张同学，那你说老师这个是属于哪一种呢？哦，当然他没有特别的对到应该也是属于 real life examples， OK， 因为过去的张同学他已经高中毕业了嘛，那他过去一定经历过高中这个阶段，然后去做一些经验的分享，对吧？所以各位同学，有没有透过理由再加上证据，会提升哦你持有论点的可信度，有没有？所以各位同学，你要记好，我们在写论说文的时候呢，一定会涵盖三个部分哦。这个其实在写作的时候，我们叫它 ARE 理论。ARE 有没有看到 assertion 的 A， reason 的 R 和 evidence 的 E？这个就叫做 ARE 理论。我们在学辩论的时候呢，一定也都会提醒同学，你要注意你提出的每个论点一定都要包含 ARE。 那在这篇文章里面呢，作者呢也非常厉害，运用了这个所谓的 ARE 理论。所以呢，等一下我们文章读完后，我们会再回来这个部分，然后呢同学要去帮我思考一下整篇课文它运用了哪些 supporting details 来提升整篇文章的可信度。好，那如果没有问题，等一下我们就要从第一段的课文开始进行讲解。